肖战对待不同女星差距有多大，吴宣仪和他同台出席活动，两人超强的 CP 感，在台上更是甜度爆表。最后一刻，肖战对视吴宣仪的时候简直绝了，这宠溺的眼神让人直呼磕到了。迪丽热巴和他同台出席活动，两人男帅女美简直太般配，这 CP 感炸裂的组合同框让不少粉丝尖叫不断，真是越看越般配。台上的时候仅仅是往那里一站，都洋溢着溢出屏幕的甜蜜感。杨紫和他同台出席活动，两人这 CP 感简直不要太强，上台的时候肖战还贴心的为紫薇提裙子，把好感都表达到了脸上。台上互动两人也是默契十足，一个画下太阳，一个画下月亮，这么好磕的 CP 何时再现。任敏和他同台出席活动，两人手挽手一起登台，引无数粉丝直呼我酸了。台上互动的时候两人毫无 CP 感，但却有一种兄妹的既视感，不过还是被他们这可爱的身高差给萌到了。李沁、孟美岐和他同台出席活动，三人一起亮相，肖战的偏爱简直不要太明显，全程对着李沁笑开了花，把吴宣仪晾在了一边，这 CP 感爆棚的瞬间连空气都甜的，很多粉丝都直呼磕上了头。你觉得肖战和谁最有 CP 感？